欢迎大家收看168.98斤碳水甜品美女，凉了之后胃口有多差？早上好，老婆们，一大早以这样的面容见，精神状态良好。先来一杯柠檬茶，再吃个手剥橙。今天早上就先简单吃个红薯，胃口不是很好。我点了一杯瑞幸。这个圣诞压轴新品提拉米苏生酪，这个饼干大概应该不是放在里面的吧？不过我觉得它喝起来的味道还是不错的。它上面一层奶盖是那种咸咸的，咖啡是苦的，当然要吃点巧克力了。这个就是之前很火的那个俄罗斯大头娃娃的巧克力，纯可可脂。然后又吃了一个麻薯，然后中午简单吃了一点排骨汤，然后下午就要出门了。没错，就是我们熟悉的面包房。今天又放肆啦，不过阳光这么好，不得吃点小甜品。真的好久没有吃盘塔了。然后是这个第二个，反正忘了叫啥了，看见草莓就买了。难道是因为临近圣诞很馋草莓系列的甜品？超级酥。然后是第三款面包，看着很会爆浆，其实是个骗子。你是巧克力的。